冥想嘅时候，如果个脑太多嘢谂，好难集中嘅话，多做呢一个练习，可以锻炼自己消除呢啲浮游喺脑入面嘅杂念。冇咗杂念，就可以更易接收到宇宙俾你嘅 tips 啦。另外，亦都有啲人会觉得喺冥想练习入面有唔同嘅指示，但系好难即刻联想到所描述嘅景象。呢一个能力真系因人而异嘅，但系唔使灰心，因为可以练翻嚟噶。呢一个练习嘅另一个功效就系咁啦，帮你增强影像化嘅能力。意思系将听到嘅描述喺脑海入边，好似影像一样，一幕一幕呈现出嚟。所以呢个练习真系一举两得，对你嘅修炼好有帮助噶。好啦，准备好未呢？不如我哋开始啦。请你找一个不会受到骚扰的地方坐低，双脚放在地上面，双手很舒适地轻轻放在膝头哥上，放松身体，保持正常呼吸，一下一下呼吸，维持一个平静安静的速度。当你感到自己开始放松的时候，轻轻再动一下身体，调整一下，重新找一个舒适的坐姿。留意一下周围的环境，你可能听到声音，试下感觉一下张凳，或者地板，或者你的坐垫。由而家开始，周围所有的嘢都成为你的一部分。请专注你的呼吸，不用太用力，亦都不用吸太大啖气，随住身体逐渐放松，呼吸的节奏变得更加自然，更加舒服。请将你的意识集中在你心口的位置，想象一下你好像另外一个人一样跳出自己的身体，站在自己的前面，见到自己好安静地坐在这里，呼吸紧，冥想紧。我哋转一转个镜头啊，你由上面望落嚟，
睇翻自己，见到自己嘅头顶。我哋再飘高些少，飘远啲，离开你现在嘅位置。你见到你居住嘅屋企、大厦，你住嗰区，一路轻轻飘下，飘下。好舒服，好自由。你见到整个城市，再睇远啲，见到邻近嘅地区、国家，一路周围飘下，好自由，无拘无束。去下啲未去过嘅地方，向下望落去，原来系咁好玩噶！哇！每一个区域都各有特色，山脉、河流、湖泊。海洋、岛屿、森林、大冰块，真是大开眼界啊！自己好轻好轻啊！试下再飘高啲，开始睇到整个地球啦，系一个蓝色嘅球体，就系咁挂住喺个太空度。再放松多啲，整个身体、四肢，继续。慢慢呼吸，嘴角轻轻微笑，意识下自己好似一粒蓝蓝地、绿绿地发光嘅宝石，漂浮喺太空入面。不如我哋再深入探索一下太空咯，慢慢飘离地球，见到佢逐渐变得更加细粒，继续深入宇宙，飘下飘下飘下。飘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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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飘下。呢一刻，四围都静止咗啦。是一种从未有过的宁静，感受到的平和，一份无名的喜悦。请慢慢呼吸，
享受这个非常安静的空间。给你的身体记住这种宁静的感觉。这个感觉令你每一粒细胞开心健康，长生不老。就任凭这个能量好温柔地包围着你啦。来到这里，你发觉自己好像有点不同，相比每一日要在地球上拼搏求存的自己，是有点分别。所有东西都好轻好轻，好多嘢都冇乜所谓啦。你觉得自己睇通咗啲，冇咁执着。你嘅心胸正喺度不断扩大，你接受一切。我爱所有事物，我接受，我包容，我体谅，我宽恕自己，我宽恕别人，我欣赏，我尊重，我是光，我是爱，我创造，我慷慨，我善良。我爱所有事物，我接受，我包容，我体谅，我宽恕自己，我宽恕别人，我欣赏，我尊重，我是光，我是爱，我创造，我慷慨，我善良。我爱所有事物，我接受，我包容，我体谅，我宽恕自己，我宽恕别人，我欣赏，我尊重，我是光，我是爱，我创造，我慷慨，我善良。我爱所有事物，我接受，我包容，我体谅，我宽恕自己，我宽恕别人，
我欣赏，我尊重，我是光，我是爱，我创造，我慷慨，我善良。就是这一份大爱无私的精神，你已经超越人类的本性，同宇宙主宰思想同步，一切都是从和平、包容、爱心的角度出发，而且将注意力带到身体以外的空间，你可以提醒下自己，不是单单一个躯体来的，而是可以跨越多维度的灵魂，是一股无处不在的能量，可以自由自在地去喜意的地方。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啦，係时候返返地球。你见到一个蓝色好靓嘅地球，然后你见到你住嘅区域，你嘅大厦，你间屋，你间房，我哋翻翻去自己嘅躯体，调节一下身体，轻轻喐下，意识一下周围，做得非常好，你今日的精神质素又提升了。下次做其他冥想练习的时候，将会有另一个层次的体会。